三艘外星飞船突然降临地球，分别落在了陆地的几大板块之上。一时间，所有的民众都出现了恐慌，纷纷想要驱车逃离城市。可奇怪的是，这些外星飞船来到地球后却没有任何动静。这让各国政府一时间也摸不着头脑，只能邀请世界顶级的语言专家准备前去交涉。然而这一切其实都在外星人的计划之中。等到专家来到临时搭建的基地，立即安排他们穿上防护服，因为在飞船方圆5公里内都已经充满了辐射。随着他们驱车逐渐靠近，全都被这庞然大物吓得说不出话。悬浮在地面上的飞船给人无限的神秘。 等他们成功来到飞船底，立即用升降机把专家送了上去。看着眼前神秘的天外来物，专家们都忍不住伸手触摸，而内部的外星人也早已等待多时。